因为咱李秘书长请假，由着咱的林燕山副秘书长来代理。咱上午议程是咱的市政总质询，每人质询时间50分钟。议员质询的顺序由着郑在旺议员、郑良介议员、李文静议员。首先由着咱的郑在旺议员来进行市政总质询，时间50分钟。郑议员，请。咱主席，咱赖市长，咱秘书长，咱各局所的局长，媒体，大家好早啊！市长，我看你今仔日坐好啊，你今仔日洗三门哦，你敢知？我是较凉啊，后面这吼就空的啊，那今仔洗三门啦，非常感谢啊！那当讲啊。咱做这阵吼，咱感谢市长啊，尤其吼、我进第一案吼，第一案帮者，下架市长啊，市长你也知影讲，这案吼，自我做议员吼，每届做这阵，就是一再要求咱市务啊，但咩啊本身吼，会当来感谢咱市长啊，尽我最长啊，会当讲市长的案。经过这八冬哦，跟10月16日，咱也是三审定案啦，规个也是讲市的市务尔，会当讲哦，合格市场，会当讲自我做镇长，迄阵就改建市场，甲安尼住吼，会当讲，会当讲大家提案啊吼，真啊不差差，今仔非常欢喜就是讲，感谢局长市长你的支持啊。会当讲真，会当讲安尼，法律程序啊过一段。我请局长你先开讲一下。我个原报告吼，即件最起来讲咱咧执行的过程当中就讲吼，迄个通道的顶管有一个椅的部分无，迄个无受伤着啦吼，标的没有把它放进去。后来我们在强制执行时候发现说那个部分没有处理，那后来我们也进行针对椅的部分。在进行所谓的诉讼，那最近已经完成定案哈，但迄个11月16日定案哈，不过我们的判决书是在12月初才12月1日才收到。那我们在知道这个案子以后，我们也在11月28日针对整栋包括七户包括一的部分，已经向法院申请强制执行当中。嘿，改元报告。对啦，我要拄案啦，好啊，局长你要坐啊。因咱市场这啊，因咱7号，应该是103年，到4月28日，这7号就已经判输啊嘛，中，楼顶搁一间，搁一摊两栋外，会当讲这两栋外，会当讲学家，学家市民也非常的关心嘛，所以伫遐我本身嘛是，对这市场，也是市场你也斗相共真侪啊，咱停车场的问题啊，迄阵。咱的使用执照的问题，那是会当讲阻碍非常的大啦。最近甲巨人，甲巨人就是讲，因7号就已经讲，咱法律程序啊，行完啦。未来就是讲，咱局长这边，你看，咱当时要拆除啊，你嘛一个时间上，你正结案啊。我原报告，因为咱已经向法院申请强制执行，当然这个时间当然阮会甲法院这边再联系，希望讲未来迄个强制执行的时间是唔讲会当赶紧来处理啦吼。当然时间我无多甲原报告讲到底什么时间啦吼，这个时间是迄个法院这边来咧定的啦吼。那但是我们会去追踪，希望这个案子能够赶快来处理。对啊，局长我讲啊，这市场就是讲你先在我先来讲，这市场就是讲咱。进前就是讲七楼一输的时阵，就是讲话住户阁有住伫遐，话就已经讲净空，就算讲完全无伫遐，爱村就是讲本身为着讲咱持有无爱甲百姓，这边就会摩擦，所以本身就讲，迄阵嘛是有，当时咱搬走啊，结果嘛是无搬啊，无搬来，你正我是本身要求讲。你已经定案啦，你先要强制执行，是毋讲
分做两部分，是毋是有多少人诶？内面有物件，咱是欢迎强制执行。哦，啊，你竟然扛好这個，哦，你敢会当阁互淡仔继续做啊？局长你，哦，你真了足侪扛好伫遐。应该甲原报个应该通如议员讲诶，有两部分，就讲吼一部分是厝内，其实咱来强制执行，不管是租咱无租，那个部分强制执行就是要全部拆掉了吼。那当然有一部分，比如说伊个店吼，伊个迄个店面的头前有一些还是有在营业，还是租人的部分。这个部分我有交代市政署哦，这个部分要赶快去处理。希望说，对讲咱处理了，就是全部规个拢爱做伙做围起来，爱管理。那未来要怎么去做哦改建，那就在整体在做规划。哎，曹仁芳。对啦，我本身的意思是讲哦，一进甲既然定案啦，哦，一进就是讲他们哦根本。袂当去占地啊，吼去去租啊，吼去收租金嘛。哦，这然后卡，哦，这有卡着道理，所以我嘛是本身要求你讲，哦，你就是爱，哦，以行政落去行。哦，当然市长，哦，我先讲市长这，哦，要求你讲，哦，就是讲，哦，这就是讲市府地，哦，你市长嘛是讲，哦，安那定厝交完，我今仔甲定厝交完，哦，当然本身徛伫顶。哦，会当哦，就一直甲恁要求，就是哦，你们啊，工程你爱退出来，你袂当阁有淡仔占哦占地啊，阁继续咧收租金啊，你看一拖八栋啊，哦啊八栋哦，这未来这八栋的哦，伊的租金你嘛是爱对套啊。这个部分会依照规定去，也有改动，爱改。哦，改动只有爱收的钱。是，这个部分还是会处理。哦，伊本身是讲哦，地方哦要改建这個市场。向中央提建议，哦，结果恁反对，啊反对甲既然小过，哦啊过过到尾嘛是恁输啊，哦你市府这边就是爱强势的作为，哦该哪搭的钱咱嘛是爱拿，是咪安尼？这个部分哦，该吼他要缴该缴的，我们都会跟他追讨。哦，那另外就是说，针对强势执行的部分，哦慢慢拜托哦换你这边啊，会让关键来处理。让这个案子赶快能够做一个结案，这样子。有啊，对啦，这个你嘛熟悉，你嘛了解。进咱一个传统市场要改建，熟悉啊，非常的无简单啦。哦，做法令的限制，哦，建蔽率的限制，一个市场你看，进这个台湾关的市场，遐侪你看老旧不堪，要来改建啦。所以哦，会当针对这个问题哦，我嘛希望你哦，既然关系合并。哦，咱营养师啊，第一，哦，只要公共咱的饲养嘛是爱当讲饲养好啊，啥有诶无诶。哦，所以局长，哦，本身就是讲哦，要求你就是讲，哦，爱速度爱加紧啦。我知。哦，无你要看一拖，你要看一拖拖八栋啊。是。对不对啊？哦啊，八栋你要看八栋。哦，规个你也看。因为有些东西就是法令的程序哈，当然就是要把它哦走完以后才有办法执行啦。所以这部分，因为现在已经定案以后，我们会请哈，我们会拜托法院这边能够来加速，也会哦后面的那个程序，我们希望能够来加速来处理，赶快把这个哦要处理的部分赶快去做哦拆除的工作这样子。那未来怎么去做？未来怎么去做整体的规划？我们会请市长处赶快去处理哈。跟研究报告。有啊，这件哦，哦，局长啊，最后嘛是，我啊，局长你遐坐啊，这件最后也是要拜托市长你啦，因哦，这你嘛知哦，下架市场哦，无要紧，你坐我，哦，你下架市场哦，你准我改建哦，拄啊七路拆无开哦，啊，当讲这個市场哦，我嘛讲啊，非常感谢市长啊，哦，迄阵会当讲哦，哦，停车场用地要。摕到吼，咱的使用执照也是困难重重啊，所以市场你嘛是啊，对阮下架市场会当讲话啊，会当讲哦出真侪力量啊，所以会当讲本身今仔再次搁针对下架市场，我嘛要拜托市场，哦，看因下架市场迄阵做定着改建了内面哦，咱看嘛是真水啊，哦啊会当讲咱内面的空间也非常的好啊。哦，是毋是市场？下架市场你也看，当时会当拆除啊。你当时会当讲边境位，甲阮吼安尼个整体性，哦，则阮呢原有的建筑物继续延续过来，互阮市场即个风貌会当讲搁较好啊。
啊，其中这好，迄、那个因为即摆法律程序已经完毕嘛，所以台南市政府一定爱依法行政啦。啊，我会积极请经济发展局吼，彭局长遮详细去了解啊，看啥物时阵找一个适当的时间，啊，落来进行啊这个工课。啊，第二点，你讲，我若希望讲市政府编经费。哦，迄、那个菜市啊，下卡，即个菜市啊，外观含区公所会当一致，啊，即个代志我嘛一并一同交吼咱分局长去处理，哦。我其中个即哦，有当时哦，即有当时哦，即市场哦，你啊看，哦，拄啊不要紧，你坐我讲，你啊看，拄啊你会当关市合并，加进六栋啊，哦，会当讲阮即市场，会当讲我嘛希望讲，哦，你市场。会当讲啊，咱局长这边哦，有关单位会当讲速度较紧嘞，哦，啊会当讲较紧来改建，哦啊会当讲延续哦，阮早前哦改建嘞风貌啊，哦安尼较有整体性啊，哦所以啊，下面哦，下面那拜托吼、哦，拜托咱市长啊，哦这件哦麻烦你哦，会当速度啊嘛感谢咱局长啊，哦啊嘛感谢咱市长处啊，因为这个市长。哦，拄到足多困难啊！啊，拢按市场处这边啊，非常来配合啊，所以当讲按这個市场，哦，会当讲啊，今仔啊，会当讲啊，已经吼、哦、法律程序行完啦，未来就是讲吼，啊、哦，咱市政府吼、哦、这边的工作吼、哦，拜托吼、哦、市长要到时啊，拜托你吼，啊，看咱较紧来袂啊，吼、哦，那感谢啦。啊，这啊，市长，我报你看哦，咱进，你也看咱的市道啊，进有看哦，你也看一七四哦，这条非常重要的道路啊，哦，非常重要的道路哦，就是讲哦，咱正平这边有水沟啊，无啊，倒平啊，我正平迄阵是完全拢无水沟啊，规个土迄阵，伊我阵有请干部局去讲，靠人个一个重要的市道。一边有水沟，一边无水沟啊！所以咱这边啊，清凯，迄是咱干部讲哦，清凯变土沟啊！我土沟迄非常的困扰，就讲哦，哦，你排水功能哦，伊啊，遐拄啊临近山了嘛，拄啊咱易淹水的地区啊，所以你看规个土沟，这你看安尼，有法度去改善嘛？第一，伊个同意书哦，我就拜托你顶看，我都。处着同意书啊，结果伊个时空背景哦，伊个同意书根本完全无法度做，啊无法度做，哦，咱市政府是毋讲有啥物办法？因这排水功能，哦，你个水沟做无好，哦，地势咱排水无法度排出啊。这迄、那个，迄、那个干部局长，公务局长、苏局长，请。基本上吼，当然是水沟最主要爱当贯通了吼。啊，至于土沟当然是较有这个生态，不过但确实个排水功能无好吼。我往阮来评估吼，看是毋是来做改善吼，看是做较快还是做这个。啊，局长，我讲啊，伊根本迄阵无清个时阵，其实伊个土来讲掩盖掉啊，根本伊就无高啊。我爱阵袂讲，我就拜托哦，咱公务局处会勘个时阵。哦，伊可能这個问题无较清，这条土沟伊也清掉。是是，哦、这清这清水沟这原爱来做。这本身是第一拜托是讲，像伊这种哦，你真伊也是最最重要道路上一边无水沟，是毋是讲有啥物办法去突破？因你真讲要哦，咱真有哪要做话，拢爱等同意书嘛。结果伊同意书根本无法度做，哦啊无法度做，佮影响着咱排水，有哪啊何也？佫足也算客家算饮水算上严重个所在，所以我是拜托局长话，所即个经营是毋是有啥物办法哦，会当去把这条水沟完成安尼？是，即当然土地是有哪样，阮会有哪个交公所吼来尽量来克服的吼。啊，至少吼排水沟是爱通个，我即个阮尽量来做处理吼。哇，这条哦，应该是哦，看咱市府这边哦，因足侪，你真足侪工程，就是讲需要同意书啊。哦，有哪足侪道路爱同意书。哦，啊，不过你这七沟排水，哦是有影响到人民的生命财产啊。
所以这我是讲哦，拜托局长啊、市长这边哦，针对这个重要性的同意书无法度等，你只有嘛想一个办法出来处理啊，无你也看一直同意书无法度做，啊还佫搞饮水，哦，这是有关系到哦安全哦，啊有人关心人民的安全哦，啊尤其咱治水治安呢，哦你较有可能这条沟并治啊好。含一条排水沟都无，是毋讲会当个改善较好个，爱当来做个较好个。是，即个阮来想办法吼、哦。啊，土地阮当然阮来尽量来看交公所吼、哦，安怎来克服。哎呀，无啊，我是讲市政，你最主要你治水吼，伫阮遐投入较侪啊。啊，这有当在就讲，哦，有当毋讲市府这边当然这法定个问题啊。我啊，毋过你当然你治水投。诶，因为已经建设较侪啊，吼啊，尤其只要排水沟，我是讲，吼、哦，这有当在就讲，你爱突破啊，吼、哦，尤其吼、哦、这排水沟你看靠可能无排水啊，是讲。因为我甲蔡议员报告吼、哦，我会请这个水利局先去看，哦，看讲这条切沟这个对客家治水的重要性。对啊。啊，第二呢，就是有那请干部局含。地方的这个区公所合作，哦，必要时区公所区长出面嘛，应该啦，哦，去找地主看我都能摕到同意书无？啊，真就是最主要爱百几啊，因啊最主要人拢无在找，确实路啊。啊，那无，即摆是安尼啦，那过去咱是有一个规定啦，吼、哦，有一个做法啦，吼、哦，咱过去是有一个做法，那总共伊本来就是堵路，咱即摆要甲修嘛，吼、哦，这个整修嘛，吼、哦，要甲修好。咱是当唔免阁另外提同意书啦，咱就是照常按原范围哦，按落去修好。啊，这水沟若准讲过去就是水沟是泥固去修，啊，地疏呢土去台地遐同去拆掉的。咱做这款的时阵其实蛮重啦，哦，嘛是会重，唔免阁另外阁去提同意书。啊，市长，你啊，这是你讲的，你到时哦，哦，你这种是讲本身咧是讲有，啊，因为提无啊，哟，对啊，这提无，哦啊，所以。即有咱啊，公所这边来讲，你同意书无法度等，根本无法度做啊。我当然，你今仔市长我讲啊，当然就是讲一个正确答复，就是讲原的水沟，吼，咱会当去继续做，无同意书。照系咯，照原来，因为当初是一定有同意书有提过嘛，照原来安尼啦，照原来去做，你袂使搁甲拓宽，袂使搁甲迄落。你若拓宽，当然爱搁另外搁提同意书。啊，你若讲原来就是水沟，还是土拆掉的？咱甲土清起来，啊，创个安尼较完整诶，伫迄个原范围内底创较完整，我想是毋免啦。有啦，伊这这条哦，是拄啊边啊哦，拢沟哦，啊算土沟哦，我是讲希望讲会当做拢个做一条排水沟，着咱着看它跨度偌大哦，啊无你真土沟用个，雨落落去嘛是去塌掉个，嘛是去规个土崩个。无，因这交予水利局、啊干部局、甲区公所去处理。好啦，安尼好啦，市长，你若讲安尼哦，安尼就算较有法度突破无？你真有哪足侪讲爱同意书，啊，足侪真个同意书也无法度摕到，你看要怎爱做啊？对啦，对。哦，好啦，市长，感谢啦。来啊，那搁一下。这件哦，阮个本身哦，那一直哦，咧有哪哦，哦，咱个南五十三啊，哦，伊这就是早前南五十三，就是讲哦。我迄阵的工作就是讲，吼、哦、有征收，话就是拢有扣罚十六米啦。我、哦、尤其，哦，咱八十四线去开通了，伊这条南五十三拄啊八十四线下边啊，我边啊就是讲，吼、哦，伊进拄啊入口，吼、哦、画七米半，画五米啊。我、哦、五米，有当下不管是咧，会车祸你要烧闪车的时阵，吼、哦，有当下车速，吼、哦、会当。我本身伫大正义的定义话，嘛拜托市长，是毋是即站无盖大闸？是毋讲哦？咱市长这边，看咱哦，编个经费，我着从伊个哦，从伊道路扩宽较快安尼。市长，你看，即站安尼，我讲真久啊。是即条，我叫干部叫过去了解一下无？啊，我拜托你真久啊，结果你遐看。哦，这拄啊临近八十四线，啊，最主要车辆大车在出入。因为这
多看看，伊到底是哪一支相车路？吼，无无无，伊进咱这条路出拄啊，拄啊迄个十九线，咱进七米半只出去吼，拄啊趟十九线，拄啊十九线拄啊伫咱八十四线的边啊。哎呀，安尼好无？过去勘察一下好无？哎呀哎呀，伊这应该，咱进前干部叫拢有，我拢有会当勘察，伊就是讲，咱是入口边下啦，啊早前的公所。就是讲有去啊，征收扩宽，会到十六米啊。啊，你煞人家讲的煞中宽头前煞缩小落来。嗯。哦，这有哪对吼？对有哪本身吼？咱安尼好无？我叫迄个交通局吼，啊甲公务局去做一下专案的评估者。有啦，伊这条，伊这条应该讲真久啊。伊这条已经哦，咱可能迄个交通的流量需求吼，我叫交通局评估者。哎啦，啊，若准讲真正有需求，哦，啊，我再请干部局伫明年的预算的时阵再来考虑。有啊有啊，这伊这条我来讲，真我来熟悉哦。伊这拄我临近八十四线，遐交通哦，哦，拢有人大车咧走。伊这条拄我趟来，拄我山寮嘛，哦，山寮草岸嘛。啊，拄我这条南五十三哦，咧就做中跨两边出口拢会啊。你搁哦，你搁咱一七二这边入口嘛是会啊。哦，迄阵可能。要征收土地有问题啊啥，无倒去征收拢啥，两个出口拢会啊。啊，我真咧讲是讲，咱临近十九线遐吼，吼、哦，这条就是讲十九线遐就交通流量较大嘛。吼、哦，遐拄我接到七十四嘛，我、哦、啊七十四人要我伫五十三过，吼、哦、要上八十四线较方便。吼、哦、啊，所以伊遮就是讲较会，吼、哦、啊有当时啊要烧闪车的时阵，嘛要冰车。哦，这指导你，哦，拜托一下，交通局吼去专案评估一下。有啊，啊拜托一下，因足多哦，因哦，你啊看你这，你正做嘛六档，啊，这有啊本事有哪足多，哦嘛是，哦有哪足多代志，哦我嘛讲哦，啊拜托你。好，谢谢，哦、好，好。这件哦，局长啊，各位局长，你这件哦，我认为伫咱总质询来讲。你阵拄我编咧七十五万哦，拄我做一平做，啊拄我一平无做啊。哦，所以有哪针对这哦，有哪我讲伊，有哪这你也看，哦，咧树我倒干咧，有诶无诶，所以局长你看要处理啊。跟议员报告一下吼，这顶届迄个议会时阵，记者你有质询嘛吼？迄阵啊，公所呢，提出来经费是九十六万吼，啊，即马即个九十六万做即、這个网球场即部分呢，已经伫个十一月初一吼已经完工啊吼，啊，即马另外就是讲，伊风台了后吼，伊迄风雨球场的部分呢有损害啊吼，啊，即马公所伫个十一月底。有提出一个205万的经费的这个需求啦，吼！啊，阮提出一边已经有给入案，吼！来评估讲咱明年106年度，吼，咱伫个迄个整体的体育场馆的这征收的部分，吼，来那个列入来迄个考虑安尼。是。哇，局长，我来讲啊，伊这拄啊临近学校宿舍的对面啦。是。我做做有哪就是讲咱的效率哦，伊事实。哦，你看，哦，一个网球场，你看墙啊倒安呢，哦，还有哪厝破安呢？哦，当然这有哪市民的观感较重要嘛。是是，哦、啊，这工作也有提出来，阮拢有随处理。有啊，所以这件我本身会当提出来是讲哦，你，我整理一边无整理。哦，因为伊今年提出来时阵是。你得处理网球场这边啊，啊，伊本来想讲风雨球场这边无遐严重啊，啊，但是风太了吼，嘿，吹了较严重就是啦，啊，所以公所又搁提出来，嘿，啊，阮会甲公所配合来处理。好啦，这件啊拜托你啊，动作较紧的哦，妈这哦啊，囥较久风太过哦，啊你规个哦市容歹个哦啊，你啊看着哦市容歹个，有哪只哦百姓观感无好啊，啊这件啊拜托你啊，好，谢谢。啊，这公车，我本厝啊，本身也有问过啊。这哦，这有当时哦，咱哦会当客家拄啊这啊花庄桥哦，会当讲做了啊，非常的水哦啊。尤其咱的哦，咱的黄兴道路遐毛拢修缮嘛，真多啊。所以哦，我当拜托哦，咱市长啊，看这是倒个单位，因为这经费上应该是无介多。
哎，当讲吼暗时啊，吼咱的，吼咱协会的景色是咪讲较水？哦啊，吼这，哦这来，人个讲人嘛爱装啊，是毋是安尼啊？哦啊，像这桥你也着啊装一个，是毋讲暗时啊开景色？哦，人啊爬上咧翕相，啊啥有诶无景色较水？哦，这是咪讲？始终你是看这这拱桥，这是到底干务局要来做？哦，还是局长啊，干部局啊，干部局长，你看看下这个拱桥是毋是？花庄桥当时吼，就是阮哩过去都捌讲过啊。现在吼、大概是拢公所吼、用迄个较临时性的吼、小额采购去处理了吼、阮老咧去，进目前拢阮有咧评估了吼、看会当做较永久性的呗。现在是还搁咧评估中，大概可能需要。百外万的款，无啦，对啦，唔是啊，你伊足多哦，伊种县市啊，平啊，公所足多，就是讲，哦，你也说我经费当然公所比较没问题嘛，哦，啊，你讲爱动着较侪经费，哦，当然就是讲哦，咱干部局这边，哦，其实百几万有哪，事实讲，哦，一个经，一个了投资嘛，不止安尼啊，哦，啊，当讲你有哪钱开了，哦，变成讲，啊，这，哦，这暗时啊，这化妆就安尼看。日时也看无啥，暗时啊，会当讲另外一个景色，吼、哦，这局长你看，你看要安处理啊？啊，阮评估看卖吼、目前是拢用临时性的，阮咧评估看。啊，对啊，我真话问过啊，评估啊，这嘛是叫评估啊，是毋是安尼啊？哦，毋是啊，足多哦，伊咱既然县市已经合并，足多就是讲暗会当造景，免讲开工啊钱，开工非常的多。哦，无你，伊事实你咧讲的，你讲卖讲百几万啊？哦，你遐都有哪开三四十万来开？你咧讲个，即个桥墩咧看，佫无共啊！哦，啊，伊是咱黄信道规样通啊！哦，是毋咱个运动看有诶无诶？哦，有当啊！哦，看诶，哦，有哪看着即条桥较水嘛？佫无起码只较好，是毋是安尼啊？是，即阮苹果看诶，好无？苹果哦，啊，苹果佫后下那个苹果啊。是，即阮我今阮真多咧评估，中后有请人咧评估。有啊，我是讲哦，有啊足多哦，有哪是阮咧哦，管区啊评，阮咧是算讲吼，哦有当咧较边缘化，有哪足多就是讲哦，加减啊爱去哦爱去装一下，哦我们改，我嘛我感觉啊管区啊评哦，这地方加减也会改变。哇，你讲保持现状，保持现状，你看，你看，一个砖卡你看要安怎？哦嘛爱有一个景色出来，我感觉哦啊这。真水有诶无诶，是毋是啊？是，哦，市长，我讲诶，足侪哦，就是讲哦，适当诶钱有哪加减卖装啊，你莫装起来，装口无咧装。这个桥我看真水啊，你这个感觉无够水着。无啦，我是讲灯光啊，它着灯光哦，你啊看。无够光。嘿啦，你像伊灯光，你啊看，到一半咧，你啊看，规个你啊看。用灯管去扎着。嘿啦嘿啦，你着顶面你扎，你无装者无，你看，哎、哦，另外用者你看。哦，对啊，你看，伊这机身哦，你啊看，你像你做，哦，你看，你像办桥新的桥，你看伊做，哦，当然咱个做规则咱看下，感觉就无同。啊，你看咱个化妆桥，你看，做你啊做，拄啊做头前，你看，哦，你看去，有当你讲规个，你啊装一下，啊，一下色水，一下变化一下，根本无偌济钱。安尼，我来请干部桥更加加强。有啦，伊加强啊，我唔是讲爱开偌济钱，是讲哦，有当咧。哦，你啊有哪开二三十万，反正这个桥它就不一样了。哦，啊尤其阵哦过年也要搞啊，嘛哦等一下新气象啊啥。哦，好唔好？好。有啊，有啊，迄落啦。好，谢谢。哦，你啊那化妆桥哈，你啊看咱化妆桥较水啊，只是管理单位你看，是到底是要河川局还是咱要市府来管理啊？哦，你有哪哦？你有哪每一处的风台树啊倒干呢？哇，整个黄信道路，规个脏乱干呢？市长，你看这要怎处理啊？你看，迄个你讲啊，你看你爱看。应该伊个前者应该是属河川局啊，不过河川局。水利局还是公务局？嗯，哎，也是这是迄个。迄水利局啊，伊个应该伊个前者也是水利这边，你看。刚以着这几个报告了哈，咱迄、那个咱目前吼，就是较迄个华边的吼，华边这部分吼，阮水利局拢有来来处理，啊，这部分阮阁会参干部局哈，参公所吼，做伙来做一个
分工。有啦有啦，我是感觉哦，恁我感觉哦，恁饲养哦，足侪就是讲哦。目前阮就是河道吼，参迄个边啊，迄个垃圾，阮拢去巡，拢去处理啊。对啦，我是感觉哦，你足侪哦，足侪就是讲哦，看你有哪哦，就是讲哦，前者是讲啊，你哦有哪这就是讲哦，咱环境到处遐看嘛，规个来哦啊哦，有当则是讲哦，整个环境到处嘛非常的水，有哪你遐看哦，脏乱啊，树啊倒倒安尼话。哦，啊边啊嘛是该有哪杂草伤多，嘛是要定期哦定期。这部分，阮赶紧参迄个干部叫参公所，赶紧来做一个完整的。有啦，我感觉哦，恁各单位哦，都有哪足侪工课哦，哦，就是要协调啊。哦，啊无你有哪就是讲哦，水利局话塞伫公所，公所塞伫干部局去，变伫遐拍硬壳啊。哦，做侪市长，你嘛是要注意，就是讲哦，这前者到底是啥个前者？哦，啊你嘛。话顶咧，顶有当话，你种咧拜托，煞伫遐塞来塞去啊！我们伊这有当只就是讲哦，整个持有当然是共一个团队哦，还是大家要安怎讲哦？足侪就是讲市容啊、建设啊，得共同一致，会当打造咱大台湾市啊！我啊局长诶吼，迄个较拜托你哦，卖哦，我拢大约去甲恁讲一下吼，哦嘛是啊，伊就爱看要安怎吼，加减啊哦。我会当哦，环境哦较好诶，好唔好？啊，这咱将军哦，十九线了，哦，这道路哦，哦，应该市长你啊，非常啊，正哦，注重个道路哦，哦，底下块道路哦，这拢已经讲毕加安尼哦，真久也无做啊吼，所以哦，这条哦较来下拜托一下，好唔好？而且干部局去处理嘿。好啦，感谢吼，即过来你看南二十四线迄种，规个哦拢安尼哦，哦即哦，阮啊本身哦，我哦即会当哦要紧哦，会当讲改善的袂哦，即条要往家里兴咧，哦即道路事实也歹真久啊吼，啊即就是讲哦，咱的交界就是讲哦，将军甲家里兴，即有呾画出侪，哦就是讲邻近区域的交界哦，有但是啊。哦，这就是讲哦，哦，就是啦，损害非常严重哦。较拜托市长哦，哦，你会当讲较关心一下哦。啊，咧针对哦，咱每次台风哦，会当讲哦，哦，我常常讲市长你有哪治水也非常的好啊。我会当讲哦，每一处的水灾有拄到每一处的状况啊，所以会当我每次就是讲。哦，足侪就是讲哦，抽水机哦，有哪出现问题啊？有哪，咱的抽水机会食电呐？哦，啊会食油啦？哦，啊足侪食电，规个你看迄个风台，规种失电。哦，失电所以哦，未来我头拄仔个水局长在讲哦，你食电有哪？你当然你水局你要掌控啊。规个你上尾知道规个失电失间呢？等于你无法度去抽水，哦，咱进台南市足侪，哦，足侪区域，就是爱靠抽水，哦，你有哪涨潮的时阵，你无抽，一定淹嘛。哦，啊，咱啊抽水机有发挥这个功能，是毋讲伊个水咧积较袂积较悬。哦，所以阮客家，你想，哦，你像咱即个工业区个啊，哦，工业区呀，照讲咱家做一个水闸门嘛。哦，我会可能讲，你个水闸门，你从关起。你有抽水机在抽，是毋讲工业区的水会抽出？所以这市场呾你讲迄治水的经费投入较侪，这有当小问题尔，着爱注意。无你遐看，大家落去你遐看，相片摄起咧饮水啊！哦，所以未来咱咧抽水机咧配置哦，哦，你就是讲爱去哦，江苏这边都会有需要抽水机哦，较低我地区的。到时水塘无抽水机抽，伊个水就是淤积伫遐。哦，其实工业区真少安尼啊。哦，所以就讲，是毋是阮早前讲说，抽水机个配置有当就讲较重要个，啊较了解个。哦，去遐配置抽水机，无法度就是靠抽水机抽。哦，啊你后抽，当然伊个水个积袂遐济啊。哦，所以做哦，局长来讲，你灵感就讲，哦你莫将。咱个抽水机个处理也无好，哦，啊，大家讲，啊，较有采工个，
治水啊，我其实治水嘛，伊一直伊效果嘛真有啊。哦，啊有哪失电，无法度抽，造成淹水啊。哦，所以市长我感觉哦，你就是哪去注重这個，哦，莫讲你这六冬的治水经费投入较多，结果像一个停电，啊一个抽水机，你像阮那抽水机拢害去啊。害去你也无法度抽水，变就爱淹水啊！我其实嘛不是讲，嘛不是讲治水，客家治水嘛完成八九成，是不是？啊，局长，局长说明。甲以泽这节报告了哈，第一点就是迄个客家工业区这边哈，阮是先甲这个外水哈整治好势啊，所以咱的头港排水、外寮排水，遮规个拢甲加管，所以外水已经被满过到迄个工业区了哈，咱进步前嘛报去中央，就是讲遐个做一个抽水平台哈，啊，各家水也当抽出去，内水也当抽出去。啊，另外就是讲头拄啊讲到即个抽水机，有诶，咱是用假电用迄个沉水式，主要是讲因为迄用电吼无够快，我无都做一个较大型的抽水平台，所以这部分吼，阮过会来吼会勘检吼，啊，足侪所在迄个沉水式假电的吼，阮过来会勘参地方协调者，看敢会当吼。佮有较大即个用地，咱得当做抽水平台，因为咱迄个移动式的吼，迄个加油的吼，移动式的伊需要较宽迄个空间吼，即部分，阮会来做一个妥适的配置，就是讲，食电呢，迄个点水的一定爱配合吼，会当加油的，迄个移动式的吼，啊，做伙来搭配，安尼效果吼较会出来，所以即部分吼，阮。目前已经请阮的同事啊，规个拢来检讨。阮嘛报去中央地公证处，因为咱这边每支吼拢总参中央调差不多三四十只的迄个移动式抽水机，所以咱目前嘛是有感觉讲有的所在真正爱搁配合移动式的吼，所以这部分阮过来做一个检讨。对啊，所以说我头拄啊，你啊，你局长讲哦，哦，其实有哪做做就讲治水，事实你伫我地方哦。会当讲，像这六冬的对阮地方的地主嘛，吼经费嘛投入是够多，唔是讲无这個功能。你茫有哪足多无注意哦，并有哪其实你只要抽水机有咧运作，伊根本无法度去淹水啊。我你妈拄啊抽水机歹去啦，无电，造成淹水，大家就讲啊地主无啊。甲伊这些报告啦，主要是讲因为咱要做抽水平台用地需要较宽啦，所以这部分我会搁参公所参里长。过来协调，看敢会当吼，伫迄边啊，佮用地吼，阮都会当做较大抽水平台，得当迄个移动式的加油的吼，得当坑里啊。所以，我是咧建议哦，我就是讲哦，你啊，你局长这边哦，就讲哦，你针对每支这边哦，啊，就当讲，恁就内部爱做一个检讨，唔好讲哦，唔好讲啊，经费投入啊，就金，唔是讲无效，你是本身有当怎抽水机啊出问题。哦啊，有哪有问题，煞变外口大家讲啊，治水无啊？其实都唔是讲治水无啊，足侪就是讲，咱哦，咱这个水平面，拢比咱的比咱内地较悬去啊。啊，足侪就是讲涨潮的时阵，水闸门一定要关开啊。哦，关开就是爱靠咱的抽水，是唔是？哦，是唔是？咱水闸咱涨潮的时阵靠抽水，等伊个水退的时阵，水闸门要紧关住。哦，咱那是过渡时期，就讲涨潮的时阵，哦，就是。靠咧抽水机抽的，莫让水个淹较紧啦。哦，所以你未来咧抽水机哦，我是讲哦，哦，你个配置啊，哦，啊是哦，你有哪足侪讲你食电，当然食电嘛可以啊，毋过你个最主要就讲向停电的时阵，你要处理。哦，这你了配套措施出来啊。哦，啊无你看，有诶，你看，为你啊看抽水机歹去个歹去，无电就无电，是毋是安尼？哦，足侪咱只能靠抽水机哦去。去抽内水做厝啊！哦，这哦，局长我来讲哦，这哦，未来你要等针对个检讨，我讲哦，针对个检讨安尼啊，啊好唔好？好。哦，我啊，局长我头拄来讲啊，我算迄落啊，三文啊，我算冰诶哦，较凉啊，我较凉，你等下哦，先互你休困一下哦。哦，我后边咧姓谢哦，我咧台湾关咧，我算较凉，后边这个哦，看着办啦。哦，安尼好，哦，安拢总是顺到车，哦，麻烦，哦，今仔即顺者哦，麻烦你市长，
哦，这会当讲要紧事情啊啥，啊，感谢大家啊。好，感谢咱的郑在宏议员所做的市政总结。咱即马就休困到10:30，继续开会。